快看，师傅准备给这头小毛驴修理蹄子了，可是不管你怎么拉扯，它就是不肯出来。到现在已经折腾了差不多半小时，真是把修蹄师傅给气坏了。无奈师傅直接拿来了高压电棒。点个关注，一起来看看小毛驴能不能正常的过去修理蹄子吧。在高压电棒的电击下，小毛驴依然是不肯向前挪动一步，无奈师傅只能连续电击了，每电一下，毛驴都疼得嗷嗷直叫。可是即使这样，他还是如此的倔强，难不成他是以为要宰杀他？师傅也是被搞得哭笑不得，一直告诉他说只是给他修蹄子，可是毛驴又怎能听得懂呢？还是直接上武力吧。现在的毛驴还在跟师傅发着驴脾气，不前进反而倒退。老师傅早已经累得大汗淋漓，不过两拳终究难敌四手，你不服我就打到你服为止。师傅二话不说就继续教训，来，毛驴、电棒、鞭子轮番上阵。不得不说这毛驴的脾气也真是太倔了，让我们给小毛驴点个赞，希望他乖乖听话，赶紧去修理蹄子吧，免得再受皮肉之苦。一旁的观众也是被这头小毛驴给惊呆了，这么倔强的毛驴还是头一次见，看来这是一头有思想的毛驴啊。不过毛驴终究也就是头驴，早晚是要被人们给制服的。在经过了49秒后，毛驴最终还是败下阵来，只能乖乖的听话修理蹄子了。从蹄子的长度来看，确实是该修理了，要不时间长了会发生病变的，严重的还会对腿部造成影响。当然，出于毛驴刚才的表现，师傅说还是把驴鼻子给拧上吧，这样它会听话一点，省得一会儿出现意外。玉冰拧好以后，接下来就是开始给毛驴修理蹄子。师傅二话不说，直接拎起大铲子就开始干活。几铲子下去，修蹄师傅说蹄子还算健康，没有发生什么病变，只是有轻微的一些血泡，影响不大。经过询问得知，其实不管是毛驴还是马，正常情况下每2个月左右都是要修理一下蹄子的，要不都会容易出现问题。所以如果谁家里养的有的话，记得定时给他们修理蹄子呀。很快已经该修剪最后一只蹄子了，毛驴表现还不错，全程都没有再做出挣扎，估计他也是知道是为了他好吧。各位看官，如果是你会养一头这样的毛驴吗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记得长按点赞加个关注啊！您的支持就是小编最大的动力。